啊，甲大家分享。顶一篇咱咧讲着咱着讲师甲咱谢良师拢有讲着翁仔某相信如宾啦吼。啊，前一阵仔阮太太嘛要甲海我探讨即个问题。伊讲奇怪啊，翁仔某哪会结婚到尾吼，毋是坐吼，翁伫楼骹看电视某去见我，啊无见面就写来写去，吼。啊，后来针对即个问题，甲阮太太有讨论过。其实咱遮现在还佫有足侪少年朋友拢还袂结婚啦吼，啊会用听落来听看卖。翁仔某其实斗阵啊吼，无是非啦。啊，要论是非你会讲袂完，只有啥包容甲体贴，爱互相包容对方，甲体谅对方。结婚前甲结婚后，之所以相见如宾，甲变做动干科的兵吼，这个原因上大领是心态改变。心态改变就是伊改变，啥心态改变？咱遮大家捌谈过来，大家拢嘛知影。结婚之前拢会想讲吼，想尽办法要为对方做啥物。啊，结婚了后，你应该为我做啥物？这就是心态改变。结婚前，你会想要帮伊做啥，为伊付出啥？你会想尽方法，你会真快乐。啊，但是结婚了后，你就开始要求讲，你应该爱替我做啥物哦？甲咱想到彼此足共，甲往往嘛足共的，甲咱形式嘛足共的。其实哦，付出为乐，要求为苦。当你在要求的时阵，我应该爱互我啥物回报，我迄个苦会使。但当你在无谓的付出的时阵，迄种快乐。你捌看迄谈恋爱的时阵，哦，安尼去筹备啥物创啥，互一个惊喜的时阵，你看到一个伊头壳面足艰苦，对，啊了钱了时间对，哦，啊搁迄个，但是真快乐啊，其实收到嘛共款。咱只要听话这点就够。付出是快乐的，要求是痛苦，但是咱往往拢要要求，无爱付出，这就是哦上大的问题。所以讲，其实要感动人嘛真简单啊，就是你就是讲往仔做，其实这是上好的方法。你甲看吼，当时啊吼，像譬如啊，较即两摆讲的陈述情，迄就是往仔做，佮感动甲全世界。你敢有足巧？无啊，伊就是往仔做。其实要感动人真简单，就是做戆代志。读圣贤册叫咱开智慧，是叫咱做戆代志。啊，咱外口的知识家是叫咱做巧，啊，咱莫弄小聪明啊，会想做捷径啊。其实啦吼，上好方法往往拢是上好方法，上好方法往往拢是上歹方法。啊，你也只要知影讲吼，这付出啦吼，会记你翁仔某冤家进前，你着爱想讲你结婚进前的代志，你安怎付出，你看你多快乐，即摆你敢晓用？啊，咱要求的吼，毋是我也毋对。讲实在，阮某迄当阵吼，迄计算加少，啊要加一个，我即摆嘛真好过咧，对无？是安尼，迄都毋是阮的毋对。啊，迄阮丈人也毋甲我相听，对，迄也毋是我的毋对。啊，莫迄个朋友甲我害，拢要求。啊，时大人也毋甲我斗相共，拢要求。当你也想要付出的时阵吼，你就袂去要求啦。当你融入这付出迄个实境的时阵，像了后有成立一个慈善会，其实去共付出的时阵，咱拢甲得到的，咱讲迄个定静安立德嘛，大家拢想要后壁迄字德尔。其实迄个德啊吼，其实付出的快乐比得到的快乐更快乐。啊，那种快乐，就是不是钱买得到的快乐。但是昨昏有讲到及时行乐啊，这个部分，一般时下的新青年，及时行乐毋是像田老师讲迄种赞助，伊是迄种自私，我快乐我欢喜就好啊。迄种乐，毋是迄个田老师讲话迄长乐我净迄种乐，迄种乐是付出的乐，一种得到的乐。但现在时下年轻人就是要求伊啊，我得到的快乐就好，迄种乐不会长久。譬如讲。对啊，较早啊未来求道进前，阮一个兄啊，对啊，准备讲一句话。伊讲吼，目睭看会到财富，是真正的财富。
钱买着快乐，毋是真正的快乐。譬如讲，咱即摆私下的精神，咱来举例好啦。哦，我爱买一支 iPad， 哦，买着安尼，我真快乐。哦，我惊 iPad 买只跑车，借问你买的时阵钱是愈来愈少，你的快乐是递减。那你快乐吗？你的快乐在递减呢。有一天当你钱开完，你就袂快乐，因为你的钱是用，你的快乐是用钱买的。但有一种快乐毋免，譬如讲，咱孔子定定讲，咱定定讲，早得到细水可人定定一句话。有当许学定迄工怎啊来遮图书馆听阿金仔讲一句话，我等欢喜几啊工。伊讲得共主人不随意，我感觉即句话足趣味。啊，我着欢喜几啊工，即种快乐毋免钱买着，但是我会用快乐几啊工。啊，就等于伫咧即个道理顶悬套用真济道理顶悬生道理线，啊，我着足快乐。即种快乐就毋是钱买着快乐，也是讲有当时啊，许个含阮太太也去散步，啊，就讲公园行者，我感觉嘛足快乐个呢。我毋免去度假呢。啊，有一摆许个去我一个同学因兜吼，啊，因许个算讲阮同学对我算讲嘛算做了算讲较有小有成就的时阵。哦，啊，妈妈看着我足欢喜，我着啥啊，你来啊？伊讲哦，我来讲啦，做到遮来啊吼，啊享受啊啦，嘿啊。我讲啊，阿送安怎叫做享受？伊讲我着出国去行去佚佗啊。我讲阿送，这对你来讲可能是享受哦，对我来讲是折磨。因为许个袂爱佚佗啊，甲阮太太嘛共款啊。佚佗我感觉比做人课搁较忝啊。啊，借问诶，即种诶享受是安怎伊家己当作享受？你得袂着，迄叫做享受。即物件对许个来讲举手可得，即我若是享受，即我是我无爱。但是因伊感觉这是宝。咱有诶同间，咱人拢毋知影珍惜咱身躯边诶一切，这就是咱上可贵。伊是咱身躯边诶人事物，就是咱上爱珍惜。人一世人，就是在追求你所失诶。当你有，你阁毋知好珍惜，这就是人诶可贵。你若用放下，甲平时资源，甲咱诶心放下了，你会感觉咱即摆身躯边诶所有一切吼，拢是上好。像我爸爸无去，讲实在，我家想要甲爸爸以后吼，甲结一句吼，落本。啊！你讲这用等啊？你搁等看卖，连妈妈都无去，看你要去甲啥物无？啊，但即种诶，你爱把，啊，你讲佚佗，迄随时爱派钱摕入来买就有啊，迄那是快乐。我们现在就是错论就计受精中弄假真，论计成真，毋知影咱细命中诶价值是无，这就是人诶可贵。啊，其实翁仔某之间的相处吼，无遐困难。对许我甲讲的，我甲考两项的，包容较体贴。伊的毋对，咱爱甲包容。有当时好老骚，咱爱甲体贴，咱爱体谅。因为咱换真辛苦，哪有啥物问题？有一摆许我甲吼，为着妈妈甲哥哥的代志吼，甲阮太太有一拄仔争执。我感觉甲阮太太应一句话。我讲吼，你也毋惊我，你也毋对来，我也要行。我去找迄个，我讲一件代志，讲吼，我一个朋友有意思啥，有意思甲我讲吼，廖山你是毋对。我讲哈，我爸母真孝，我是毋对；兄弟情义我是毋对。啊，这道理我就无法度接受啊。伊甲我甲你讲一个，家庭是你生命价值的重视点。家庭也破吼，你苦労山什么都不是，这嘛是你受到利用的一个反应。佛菩萨有当时啊来世间为着要度一件代志，要度一个人吼，来千万做。你听起来足咸的吼，千万做，但你为着一件代志。你看迄动物坐山洞内底坐9年，做了不起的，咱感觉哦，我第9年足厉害。咱去看动物足厉害对无？咱去看佛菩萨嘛足厉害。咱甲一花一世界一毫一入来，咱甲缩小。一只蜜蜂的生命偌久？了不起20工尔。伊看咱就袂输佛菩萨。哦，我都活几啊百年，伊经过千万世啊。咱看佛菩萨就是安尼角度，咱就是迄只蜜蜂。啊，你看咱细胞咧，几秒钟啊就生袂啦，像安尼。所以有当时啊吼，莫甲代志看甲远，有时候这就是一个放大跟缩小。
甲咱身躯边的一切人事物拢圆满啦吼，你的人生就圆满。其实啊，你嘛一定幸福啦。我讲佛的境界真济，爱看你甲啥物人比。你若要往上，要往下，迄个标准了没？修道上惊着啥人？全照头，全伊毋敢承担，标准定了伤低。咱若标准定甲遮低着，我你嘛袂歹，你看我比较好，你看，当然变比当然真好啊，标准定了伤低。只啊后啊，咱讲六祖同我甲咱讲啊，人情该有佛性，佛性人人平等。我讲咱未成过佛，就是咱妄自菲薄，较是咱未成过，但是咱标准一定，因为咱是佛的标准。你若甲标准有权，你会用伊的标准来要求咱家己。有一间阮太太甲我讲一句话，讲我甲你生活斗阵啊吼，我感觉压力足大。就啊，经过2工了，我同太太问讲，假使讲我后日感觉我压力真大吼，我爱改造，是我的毋对。伊讲，咱感觉你即摆拢食菜啊，拢收道啊，啊你摕咧安尼吼，甲你斗阵吼，有当要创一下啥，我感觉压力足大。阮太太迄工去甲我买一个迄个蜂蜜蛋糕，280块，转来要叫我食，我无食。讲对我来讲吼，这物件一定是超过头，我袂食这物件。50块物件我会食，60块我会食，280块对我来讲吼，是往往是讲这做因命吼消耗这物件我袂食。我食落了的时阵吼，直接骗女子，我无法度甲囡仔讲，叫你莫去追求名牌，我讲不出嘴。所以这物件，恁食我无意见，我嘛袂甲你讲你袂用买来食，但是我袂用食。我就跟太太讲，我太太听我讲，我甲你斗阵的压力足大。讲假使我做生意压力吼，我爱检讨，是我的毋对。所以有当时啊，电源师甲因处理讲，对也是毋对啦，毋对也是对啦，话有定法，无啥物叫做绝对对，甲绝对毋对。人甲人之间，你也有法度用以此类推，想用为对方付出做一个啥物款代志吼。我会讲啊，你的人生吼无定义啦。但是你的人生啊，敢想要要求对方为你付出做啥，你想要得到啥吼？你的身躯边无朋友。以上啊，好，哎呀，时间关系。